啤酒银，拱我啤酒银，啤酒银，啤酒银，拱我，拱我啤酒银，我操你猴子！哥们儿，还敢拱我？拱我，你别让我上六，我告诉你啊，你懂了吗老弟？我给你一个闪电，啤酒人有点猥琐，不好杀呀。吃个药。啤酒人生了，算了吧。放倒推平城市居民，还有你。我给你一个雷神之电。屁去啊，吃个药，啤酒人，啤酒人，这是在哪儿啊？塔莎问题不大，我直接来首死刑宣告，差点血亏，怎么就差点血亏？我如果不去妨碍啤酒人回家，啤酒人能放右边的 E 吗？寡妇能杀得了啤酒人吗？这都不能。别让我抠着你啤酒人，现在你没有闪现对吧？你是不是没闪现？我操了，跑！我先抠一下小兵，你别着急啊！嘿，我啤酒人，啤酒人！敢拱我啤酒人，敢拱我了啤酒人，现在这给你狠的，扛着十万天兵，不要碰我的伏击兵酒，完事回家了。
刚才啤酒人的意译的不错啊，喝多了。一起哈啤啤酒人，插个针眼儿。爱吵闹的玩儿，这啤酒人组的什么技能？打人怎么不掉血呢？炮车你要不要？你不要啊？你要不要啤酒人？啤酒人是吧？啤酒人，啤酒人，啤酒人，拱我！我就知道他要拱我。这波拆完，我决定去黄泽野区看一看。哎呦，黄泽！这家伙，哎呦，黄泽，黄泽，啤酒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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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别死我了，没打死啤酒人。哎，不用E好了，用E真傻逼，用E消耗生命值，不应该用E的，应该一直吸，你知道吧？用E了以后，我们还掉血啊。带我去找小妞，不用一反了，还带着战争热忱，我还带风暴骑手呢，我再给你带个雷霆一击吧。啤酒人，我不劈你吗？啤酒人，啤酒人，放倒推平城市居民，我不劈你吗？啤酒人啊，哎呦我啤酒人，啤酒人还敢嚣张，这么狂妄吗？走呗，给我诱弹冲击了，这也能诱弹冲击着啊？
出点什么呢？这奥拉夫平时都出什么皮孩呢？爱吵闹的娃儿。水银还有啥用啊？我也不受控制。黄子搁哪呢？找找黄子。黄子搁下路呢。黄子，哎，我跟我来，吃个药，我拦不住了。寒冰，寒冰，多么多么西呀、嗨，剑灯笼，黄子，黄子，黄子。真能抢啊，这寡妇真能抢。这你还要啊，大爷的。别上路，你把那红打了去。他们家有红。嘿，小哥，我有单大买卖。呦呦呦！那我去吧，你去不了，我去。我到了，兄弟。哈！波塞冬到底是谁？我知道波塞冬。波塞冬不是海王吗？波塞冬跟波塞冬是一个人啊。那是波罗塞冬，那不一样。波跟波罗还是差点意思的。没有人了是吧？啊？防御塔是吧？居然敢没有人？啊！这波没大了，咬你们俩一命。放他一马，我去了。哎呀，啤酒人怎么的？牛头，牛头酋长，那就是我摇滚的方式。我马上有大啊，谁别跟我狂妄。哎，你大爷！
enemy has been slain. 什么意思？马尔扎哈啊？啥意思？马尔扎哈？哎呦，我马尔扎哈，马尔扎哈，扎哈！我操你猴子！回家了，来个蟹手吧，蟹手出完我们来个九头蛇。投降了，还问我用的什么面膜？这寡妇抢我这老些人头。